他们换到联通一区了，然后抢食物的也是啊，这把咱们得开胜负盘啊，该说不说得开胜负盘，因为小鸭最近这几个月啊，这一两个月连赢过老 K 三场啊，所以说小鸭也是有威胁啊，对老 K 有威胁。 开个胜负盘，兄弟们啊，有点刺激啊！老 K 也是要报仇了。欢迎兄弟们到来，感谢老粉点亮灯牌，看比赛。 反身之后啊，他的跳吸都有可能跳不出来啊，变成下吸。走势好快，走势好快。 Ready go. 哎，错位了，他是头上浮的哈，但是老 K 选择了前跳，然后他的头上浮变成了一个下吸磕头哈。 哎，他这波是抓的啊，然后定位失误，然后这把踢高了，老 K 跑过去抓变成了一个铺地啊，好危险！好，这把不会错位了，9比13，6连带走，我都不敢信。 感觉他们速度快，因为他们进城打啊，进城打的话就是连招的衔接就比较的好啊，就无缝衔接，知道吗？就是每一招打完之后都是有一个硬直时间。好，刚好乱动，头上浮被踹下来了。欢迎啊，欢迎十二楼啊，点亮灯牌，兄弟们看起来很刺激啊。老K一波三折，真的是难受，看的。怎么老是出现一些低级失误呢？好，空防抓，怎么鬼啊，老 K？ 哎，下盘没中，下盘可以掏哈，但是要看时机。这个游戏为什么这么好玩？它就是一个60帧的游戏啊，其他的格斗游戏我不知道有没有做到60帧，所以说它细节很多。 何池昨天已经打过了啊，昨天何池、包王都打过了老 K 了。 何池打夜通，
看你们能不能出得起那个钱了，赞助费太贵了。距离明显不够啊，老 K 没有出手。好招、哦！哎呦，抢过了！哇，你看这叫预判啊，这叫预判。你刚才不前走的话，他直接抓你；你前走的话，应该直接抓啊，大猪直接咬起来。而且不要走得太远。冰蓝金山老 K 应该没怕过谁吧？好笑，没跳起来。手有点紧。哦，还是老 K 快了一点点啊，双方都在蓝之山，但是小鸭这个下逼点慢了一点啊，你下逼点慢一点点的话，那蓝之山肯定是给了这个老 K 大门了啊。啊，继续看比赛啊，刚刚离开了一下。太高了。挖煤啊！挖煤的大门。Round one, ready go.
蓦然回首，你好啊！梦回一世，那得看看实力了。吃点饼干，肚子饿了，兄弟。啊，兄弟们吃点饼干啊！来来来，吃点饼干。谢谢啊，谢谢暗夜心灵兄弟。来来，送过去，送过去。我也不知道啊，反正老 K 人缘好吧，是吧？老 K 人缘好啊，都得放水他才能赢，不放水的话他就赢不了。你们为什么不是老 K 呢？你们也可以出道即巅峰是吧？让4S 输给你们啊，放水，然后你就是巅峰了。你可以花钱买通他们，你说哎呀，我一人给你们20000块啊，都输给我放水啊，然后你就是顶峰上的人物了。谢谢安然无恙，谢谢。挣钱都不加，老黑是腰杆有问题吗？挣钱都不敢加。很明显死不了啊。莫名其妙失误啊。莫名其妙。
One, ready, go. 今のでは終わらんぞ。 KO。 特色事件看不到，昨天你不来，昨天就看得到。这波给能量闪身了，然后直接抓呀。去线下游戏厅有没有被打？什么鬼？什么鬼？开个玩笑啊！什么鬼？老 K 怎么打的？突然变了一个人啊！还好啊，大叔还是稳了啊。你们线下还有游戏厅，挺羡慕啊！现在很难找到 有什么游戏厅了啊。哎，没跳走。发财？怎么说？怎么发财？指点一下迷津。好，拍一刀。蓝，喂，可以哈，远了。蓝。好多人想揍你，原来是想要发这种财，可以。主要是没游戏厅了。麒麟魔力豆再发一个波，麒麟魔力豆不死再发波。放针，手速太快了，几天再抓就行了。Round three, ready, go.
Draw game. Round four. Ready, go. 兄弟们啊，哎，海螺钉。兄弟们啊，这种摇杆是990的千层饼啊，传说当中的千层饼，稳如泰山啊，稳如磐石。啊，大家如果想要的话，可以找990啊，也可以来找我啊。比战神还重的摇杆，拦着山，嗯，馒头拳。今晚这个小鸭好像大门内战占不到便宜哈，他之前连赢老 K 的话，主要是他大门太厉害了。这个是单人的哈，单人的摇杆。把摇杆上架一下吧。拦着山挠，哇，被晕了呀！三比五。天霸封神斩没有摇出来过，怎么摇啊？指令是什么？我摇给你看好不好？手法要多练一练啊。咋了？这是不是摇杆真有问题啊？他重拳都不敢加了啊？是不是摇板真有问题啊？重拳都不加。是不是啊？你们觉得？有一把就是重拳不敢加，然后导致被穿散。重拳必杀，犀利摩利多小跳百合折发一个波，死。哇，这么远。好刀，闪三来了吗？好刀，耍的大肚团团转，这一下震了，不错。
Round three. Ready, go.哦哟，本丁龙矢，本丁龙矢哦，优秀优秀！我去，再来一个反本丁龙矢啊！踹一脚，哦耶！反丁龙。中拳白光八字你全部都是带抓690，有没有人找你定制清水的？清水的成本很高，我知道啊。但是有需求的话，还是得定制一下清水。二皮钻球吃亏。哇呀，好反应啊！这就是反应啊！想要骗啊，想要骗，下期想要挣，大跳过来要抓，牛逼！失误有点多。肌肉记忆啊，产生之后升龙。
你看闪现之后就升龙啊，因为闪现的话你必须得跳，你不跳人家抓，所以说下次你人家闪现你也可以不跳了，你直接抓他。KO. Round four. Ready? Go. Oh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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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Oh.脚法不错，点点赞啊！Round three，女的更漂亮，男的更好看。好招，刚好打一个战地收招。机会哦，小拳拳打你，谢谢天空之星啊，谢谢。错位，哎，还是能抓。感谢老林。无敌波前冲，哎，居然没跳起来，还好距离够远了，不然的话大事要出啊。定的好容易是吧？你看着容易而已啊。摸摸你的脸呐、啊，大门前冲好危险呐、啊！砸一下你的头啊！大猪说我很凶啊，我一点都不温柔啊。5-7。
压制时机跳时机掌握的真好哈、啊、打最低点然后马上跳过来抓。Round two, ready, go! 哎。小鸭的鞭尸技术退步啊，退了很多步啊。Round four, ready, go. 好，是换 P 了啊！又是一个8-5。又是一个8-5啊。哎，换 P 之后好像有点凶啊！感谢我的希望哈，谢谢老林兄弟们，晚上好。还好哈，防了，他没有跳，跳的话会被抓。喂，啊，无敌波跳不起来，你就吃葵花了。说的不错啊，这个 GCK 说的不错。
哎呦，很配合。Time over. Winner is Daimon. Round. 老 K 营业风。去年4S循环赛还知道吗？老 K 跟叶枫啊，当时叶枫优势多大呀，都被老 K 给翻盘了啊，还记得吗，兄弟们？那一场之后，反正就没什么。Winner， 我现在还活在梦里呢。尽管应该算是这一年多来叶枫打老 K 啊，就是比分差距较小的一局了，其他的基本上都大比分输的啊。好，哎，哎呦，哇，这还抓呢？兵哥小鸭抓出来了，怎么回事？有点离奇。Round two, ready, go！昨天哪有冠军？别打晕了哦！啊，打晕了！我都说了别打晕了。我用了很多摇杆啊。看到的这一台是千层饼啊，我还有用战神 Q4R3， 就是你可以看一下那个屏幕下方的这个小黄车啊，你看看哪一个适合你，而不是我用啥你就用啥啊。首先你得说预算啊，说预算是吧，你想买3500的，那么就买这个 R3 啊，或者 Q4， 你想要买800以上的就可以考虑战神了，千层饼了， Q5 了之类的啊， Q8 之类的。这一个反三局，加油！小鸭后期又感觉有点被老 K 给打懵了。哦，直播的是。这个小号叫什么名字啊？如果是直播的话，那个不是我的号啊，应该是盗用我的，盗用我的。叫什么名字啊？
好，这瓶发给我，可以，可以。机会，机会。Round three. Ready go. 啊，舒服。啊，可以。Winner. 10-6。唧唧歪歪的在踢了，又要被我踢掉了。Round one. Ready go. 夜风石化石说确实强，对老 K 测也是事实。对，这个意见，这个意见很中肯啊，很中肯。海阔天空，你好啊，有事吗？不知道发谁呗？你私聊啊，私聊就可以发了呀。私聊发图给我可以的呀，或者发在我的群里也可以啊。有没有加群呢、啊？那个抖音群啊，可以发一下出来，我去看一下啊。上次也有人说过，我都不知道。就地活。有些人感觉很喜欢找存在感啊，他说解说你就会念招。我还没见过一个解说不用念招的就叫解说的哈、啊、很奇怪啊。那些人是不是觉得他很牛逼啊，很牛逼你来嘛是吧，解说等你这个天才来啊是吧，如果说你可以做到解说不独招是吧，那你就是天才般的存在了呀，你可以做成一个大 IP 了，包括足球也好啊，包括篮球也好，这些人真的是，我不知道他脑子长在哪里啊，脑子长在屁股上吗？后半段，八神劣势转优，对的，卖的不错。像有一些招的话其实也没有什么说哎呀有多精妙啊，好，我看一下，我看一下啊，看看这个人是谁。解说的是我的视频啊，不是直播的数量，他还把那些东西给遮掉了。看到了啊，他直播间才4个人呢、啊、不理他，暂时不理他。
KO. Round three. Ready, go. 你们随便举报一下，他都得疯掉。不知道多少粉丝啊？也抓过，抓不过。崇拜我，有可能哈、啊，可能是我粉丝。但是你要放视频，你跟我说一下嘛，对吧？掉地马上厚厚啊，这种厚厚的话，你们看得懂的话就知道为什么他厚厚啊，他会被他怕被闪身过来然后抓你啊。厚厚的话，如果闪身就会被大猪反抓。我去，帅！牛逼啊，成功率很高啊，下期一阵有气就爆气阵。Round three, ready go.太快了，就当年的老 K， 就当年的老 K， 昨天到今天也还没输过呢。如果是当年的老 K， 那怎么办？是更无敌。对手也在进步，你也在进步啊。没有所谓的当年的老 K， 当年的老 K 打现在的这些人不一定能够打得过，你知道吗？反三失败。对啊，尽管悬念的话就在吴志辉这里了啊。今年老 K 跟吴志辉交手两场，一场抢十五，一场抢二十哈，一胜一负，抢二十的输了，抢十五的赢了哈。Round two, ready, go. 坐地佛太远了吧，太远了，兄弟。但是反应能力还是非常的强。好抓，好抓，这个东西不用特意去学啊，对吧？你肯定用脑子想一下，就肯定是跑过去然后抓了。至于一些简化手法，那是要看一些攻略的啊。欢迎龙舍加团啊，对吧？你已知一六七是一个抓，然后六六可以跑，那么就六六一六七呗，就是可以跑抓呀，融会贯通嘛。好抓，你只是抓的少。没有形成肌肉记忆，很多招都是打成肌肉记忆的。第一批跑抓不出来，如果说你有气就不要跑抓，没气可以跑抓哈。如果手法不太好的话，怎么练习？勤水苦练啊，这个没有什么方式方法，就是多练呗，练成肌肉记忆啊。高手都是这么练的，练成无责任啊。会跑抓其实不难，
但是你要练到好抓之后没有败招，不会出八九杯，这个就比较难，只能尽量的减少失误哈。啊，这要是老 K 落后的话，其实大家这个时候就会心脏啊蹦蹦的跳啊，看看能不能翻盘啊。老 K 在上一盘也是落后五分翻盘的啊，小鸭落后了五分，工作没办法，我玩的少。好距离啊，好距离！刚才距离近一点的话，落地消风不一定能出来，因为它的这个硬值还没消失。习惯老 K 落后，老 K 领先，不然你不习惯了。神龙被抓了，有没有看到细节？因为站在他这个游戏，兄弟们哈，我跟你们讲，他只有三十帧啊，所以说有一些细节一帧的这个画面，有时候你看不到啊，你要脑补一下这个画面。这个是他最大的败笔。这把闪身之后也没有直接抓哈，刚才如果直接抓的话，会变成铁球大暴走，因为他 AD 过去之后不知道在 EP 还是2P 啊。哎呦！我去 ！Nice！Nice！什么鬼、啊、连续转空空转了、啊、转身抓了，哎，这下也是不知道 1P2P 啊，要跳但是你跑不掉啊，肯定要被抓。这个抓的话你得一直摇啊，只要他没收招你一直摇，因为你不知道他会不会收招啊，你不知道 EP 的猪会不会收招，你防御的时候一定要一直摇，抓抓抓不到再抓再抓啊。如果他突然收招的话，你没有摇招那他就跳走了。闪神来，嗯，死了。大猪这个下低的时候啊，并不是每一次都能够闪身的啊。如果他打点比较远的话，你闪不出来，一定要近一点，你才可以闪出来哈、啊，才可以来反抓对手。哎，又是一个下逼蓝之山，脚要吃这招好多次了。哎，哎呀，一个翻滚。哎呀，能进快点。边勺的男人啊，手速很快。Round one, ready, go.又是跟姿，哎呀，打快了一点，慢一点的话就中了，而且可以接葵花，抓了这下跑不掉。好，下低有没有气？他下低的话，是不给他攒气的哈，刚好，但是太灵了，太灵近了。下低踢到之后攒的气很一点点啊。陆地波这一下太近。
好精准，再来一次要晕的兄弟，好正。带战 A 哈，他这个跳低如果你乱动，他的战 A 就是一个超杀的地狱极乐落哈。哎呦 ，K 式跑杀啊 ，K 式跑杀，领先一半。哦，赛点了。老 K 现在一个月打个两三次。对，又是莫名其妙的失误。这个戏只能留着了哈，干掉没有用。没有工资啊，现在没有了。水源波现在是。大势已去。哇，手疼啊！空手道啊，硬刚这个铁锤啊！脸接大锤，好，没了没了，我没了没了没了，我醉了醉了醉了。